11月6日，在纽约尼克斯对阵芝加哥公牛的比赛中，两支东部的弱旅之间展开了一场进攻大战。因为比赛的节奏非常快，双方打到最后时刻都失误频出，但是出界的球就有几个，好在双方都是发挥不佳，居然打到了第二个加时，最后时刻才分出胜负。芝加哥公牛凭借着核心球员扎克拉文最后时刻的突破造犯规，靠着防篮以116-115最终赢下了比赛。拉文全场砍下最高分41分，刷新了个人职业生涯最高得分记录。此外还抢到4篮板4助攻3抢到2封盖的全面数据。尼克斯之所以能够和公牛打到最后，他们在内线的优势非常明显。替补出场的恩斯坦特成了比赛中的大杀器，他替补出战40分钟，是4投8中得到23分23篮板7次助攻，第一个加时赛最后时刻差点命中三分绝杀比赛，在 NBA 历史上拿到只是20分20篮板5助攻的球员有很多，但是作为替补球员出场能够拿到20+20+5的球员只有查尔斯巴克利一个人曾做到过，他曾在86-87赛季代表费城76人出场43分钟 ,18投11中得到31分21篮板9助攻7封盖，几乎打出四双的成绩，并帮助76人最终116-112战胜了开拓者。只是相比较80年代 NBA 的对抗以及巴克利1米98的身高，两个人取得20+20+5的难度当然是巴克利的更大一些，更何况他还几乎得到四双。坎特是2011年的探花秀，是一名进攻非常有才华的内线球员，他的防守虽然不好，但是打球积极努力，抢篮板是一把好手。本赛季他场均贡献 15.3 分 11.7 篮板 2.5 助攻的数据，是一个不错的蓝领内线。坎特是一名很有意思的球员，他和土耳其闹一般被国家通缉，在雷霆时看不惯杜兰特去勇士，坐在板凳上和杜兰特飙垃圾话。18-19赛季对阵勇士，他先是和场边的考辛斯飙垃圾话，随后又在场上对喷杜兰特，然而被激怒的杜兰特单节轰下25分。尼克斯球迷都在怪坎特，何必去招惹杜兰特呢？口无遮拦，心直口快，就是恩斯坎特了。